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财。最近都一直在下雨，现在今天天晴了，我们到这个深潭岩洞这里钓一下鱼，还有好久没有钓鱼了，走，下去看看。就在这个石头岩洞底下。看到了好多鱼，游进去了。今天我来蚯蚓作妖啊！哎呀，也好久没有钓鱼了。今天到这个岩洞试一下。开钓。哎呀！哎呀！哇！有口了，有口了！鲶鱼！哇，看，2、3两，装点水。继续。哎呦，又来了！哇，又鲶鱼！下竿就连中了。像这种岩洞，都是通地下暗河的，里面都是通到很远很远。一般这种位置都是鲶鱼特别多。哎呀，又来了！咦，这条稍微小一点，也是鲶鱼。这种地方简直就是鲶鱼窝。哎呀，哇，又鲶鱼，呜呼，上！个头就是这样的，土鲶鱼就是这么大。哇，里面藏货，刚才在里面打冒了。小声一点。不错不错。继续。晚上可以搞个鲶鱼汤了。这么久都没有吃到活鱼了。哇！这里有一条，哇，鲶鱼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到，在那个石头下面，不是很大，可能也是1、2两这样，石鲶鱼，没过来咬钩，留它在那，待会它就过来吃了。哎呀！哎呦，又来了！上岸，都是石鲶鱼，不错。哇，大家看，漂亮吧？这种都是刚从石头缝里面钻出来的，身上还花，不错。哎呦，
漂亮漂亮。继续。妈妈，哎呀，吐两口，吐两口。哟，哇，不错不错。继续，蚯蚓还在。哎呀，哎，可惜了，漏高了。这么久都没动静了，估计是刚才被吓跑了。之前那一钓没把它甩上来。一般这种鱼都是成群结伴的，被惊吓到了，现在可能就跑进岩洞里面去了。好了好了，不钓了，等到下次再给我钓。今天就钓到此为止了。给大家看一下今天的渔获。哎呦，全部是土货，10年鱼，哇，靓货啊！看，不错不错不错，回去搞一个鲶鱼汤来喝。剩下的蚯蚓没打过了。好了，回去了。今天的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了。喜欢阿财的视频，点赞加关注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